油泼的海螺啊。有食欲的就双击吧啊！但我们没有走到一起，哪怕我多年以后还爱着你。我以为时间可以把你忘记，可是我始终拼不过自己。最终的我们没有走到一起，尽管到现在你未嫁我。海参正不正经我就不知道了，可以啊。来个海鲜大咖，麻辣皮皮虾。有点扎人啊，吃这个就小心点。我之前给大家分享过，是很长时间分享过，直接用手可以扒皮皮虾的。地瓜芝麻条教程的主页啊，喜欢的双击关注，10人路过只求1人双击，造。香甜可口。差一步没完就牵着手走散，差一步掉进深渊无法生还，不甘愿人生苦短，可惜麻辣鲍鱼，能看出是鲍鱼吧？反面。老铁们，爆头八爪鱼，给个双击行不行？老铁，祝大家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啊！这是还没有做好的，这半成品，这是原味的，然后红烧完以后，给大家剖给大家看啊！谢谢老铁啊！你看这一盆，老铁们，蜈蚣来了啊！看像不像蜈蚣啊？发财蟹啊，发哥啊！祝定来老铁2018啊，发啊！进来老铁啊，双击扣6，今年都开叉6啊，刚出过的八爪鱼啊。都厚了。老王要吃好吃的了，大冻梨吃起来，大家。好，你看，还在霜，真的太好吃了。黄金小奥宝啊，半斤1只的。羊肉这会有点肥，吃会瘦的啊。来，现场开啊！我操，肥不肥？哈哈。干嘛？
疼死了。 Hello， 老铁，来个户外啊，风特别大，今天啊，来啊，下锅，老铁，看看煮，给个双击支持一下，下个视频给你们爆头，双击666啊，给关注，老铁，没毛病啊，祝你们发发发。大的海螺，超级大，哎，这一个得1斤多，哎，千万不要断在里面啊。来，朋友们啊，挑战全网最辣的啊，大美红海蜇皮啊，野生的海蜇皮。认为这个海螺够大的，来个双击啊，来个小红心。这个里面的这底面的黄先吃掉哈，这苦奶，这里面是胃。要吃就吃最火爆的啊，老铁们辣椒啊！来，感觉老妹给力，冲双击再走。在我们莱州，吃海蛎就得吃生的，不生的我不吃。都一样。香不香？香。吃点午饭，来点八爪鱼的酱啊，超过瘾了。准备1块牛里脊，金针菇根儿干掉，牛肉切大片，金针菇撕小朵，牛肉卷金针菇，起锅烧油，下金针菇百粒蒸的，煎成这样，撒辣椒面，孜然、芝麻、烧烤料，一点盐，下料。牛肉金针菇卷出锅了，学会的老铁给小妹儿来个双击。牦牛肉，来一个会拉丝的热狗，听说拉丝能上热门啊！来了，老铁们，3姐来了啊！赶紧带着农家来的。就想农家。大长头，兄弟们啊！这嗑拉的没毛病啊！双击666。继续敲。刺身，海参，补一补。三文鱼，这2个是切好的片儿，我来一个大块的。这2天爱上了吃大块的感觉。老铁们猜猜这啥玩意儿？像不像鸭脖子？吃过的扣1啊，没吃过的扣2。本年度最大的海螺，能有知道这个海螺有多大岁数吗？猜一猜啊！
评论底下走起来。哎呀，这样听还可以听到海的声音。帝王蟹，哎，整个腿儿。串串虾走一个。老铁们，吃自助餐来了啊！炸鸡腿，好吃，放鸡溜溜，太香了，炸虾。Hello， 老铁，抱头看一下啊，这个头有没有食欲啊？绝对奥利给啊！刚刚的，现在是半成品。一会儿做好红烧的，咱们开灶啊！记住啊，这个地方是海螺的肺，看到没有？它的鳃啊，就是它呼吸用的东西，这个要去掉啊。来，老铁们，来个此大怪物啊！凡是见此怪物指双击的老铁，2018发啊！有知道的来扣一下，评论出来啊！非常感谢你们的双击啊！来，朋友们，来一个香辣爆头啊！见此视频者啊，双击发大财啊！评论附一声。金针菇，还挺热的呢。爆完头爆腿啊！双击666啊！派大星啊，被我抓住了，是它的肉啊，太烫了，挺好吃的。兄弟们，凉皮啊，原谅我的手有点黑。老铁，看一看猪卤的龙虾尾啊！呀！哎呀，扎手了。烤韭菜啊！咋这么长啊？是不是叫声语吧？补水神器莲雾，水分特别大。一会儿直播，宝宝们。2连爆！
今天这个千层肚有点奢侈啊，38块钱买的有点贵，大家给38个双击就行啊。小八爪啊，爆个头，也不知道有没有沫。没有沫，搂了吧。这个是炸串儿。湖大的小龙虾排了1个多小时。老铁们，爆头八爪鱼啊！这个你看这个头多么大，不舍得吃啊！吃个小的迷你爆头，这是大的，给你们的啊！我吃个小的，小的是我的。麻辣大肥肠哈，这个视频我找了2个双击，帅哥一个，美女一个啊。来2个小光头啊，2个一起爆，双击啊！大米爆得我满嘴墨汁啊！继续录。哎。